天蒙阿仔是最后一家，请问一下，明天下午我们有一个踩街的活动，踩街的活动，好，我不要挡到你们。哦，没有，他是在比踩街的活动，请问是几点？3、2、1，请举手。把我们的品华吓到了，品华公哦，我来大家拢这搞啊，你好，好来，小朋友。下午3点，你会不会来？会，谢谢啊！我们把无套商品送给他。好，来，那么我们再换这边好不好？对不起，主持人这样子乱跑，乱了你们的视线。好，我赶快再闪过来。这一区下午踩街是下晡的3点，唔通袂去一路3点是伫咱头前文化中心的门口集合。啊，大家有兴趣吼，欢迎跟阮做伙来。来，继续这条呢是蒙阿仔音啊，也就是咱今年度的闭幕演出哦，不是晚上，是下午，嘿，下午下晡是咱蒙阿仔的下晡啊，蒙啊下晡会开掉啊，来咱先扛落来，哦，我看3、2、1，啊无这个帅哥美女喏，加一个不知道要升上来，3、2、1，请举手。4点半，有吗？哈，他说4点半了嘛？哈，好，谢谢。好，来，我们再换这一区。这一区呢是一个放水题，不过呢，我一直在想说，咱这个有外县市来的朋友无？有没有外县市来朋友？今晚哦，那告诉外县市来嘛？我刚刚讲主持人不晓得要问什么问题来考我，有没有外县市来的朋友？来自哪里？啊？布袋，对嘛哈？布袋，啊，可以告诉我台南有什么好吃的吗？啊，这个不是问题。不拍手啊，我们台南很多东西都很好吃。好，来，这一题是放水题。好，今天是第1天来吗？对。那这个你敢因达咱讲你上介意看对一部，或者是讲对一团的表演？都很喜欢台湾，他的怎样？台湾最好。我的怎样？我的怎样？所以我就说这是放水题，可以，你们可以讲这种答案，都很喜欢，对不对？掌声鼓励。谢谢，谢谢我们来自布袋的朋友，好，总共5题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等一下如果有时间呢，我们再从这边开始，好不好？那么接着下来，谢谢大家。接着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把主现场交给等一下的演出团队，来自波兰的团队。那么波兰呢，今天晚上演出的舞码呢，叫做高地歌舞。其实呢，大家记不得他们的团名没有关系，但是一定要记得他们是来自波兰的国家。高地歌舞呢，他们是主要描述在每一年的晚秋的时候，牧羊人他结束了牧羊的时间，而且呢，牧羊人跟高地的居民呢，他们就会聚集在一起，举办一场丰盛的晚宴，而且呢，他们不仅是生火、烤羊肉、高歌跳舞，一起同乐。在隔天的早上呢，他们又会回到羊群当中，期待春天的到来。让我们掌声欢迎他们所带来的高地歌舞。